今天在场的所有弟兄姊妹，从各个地方，尤其还有从巴拉圭特地为了这一次的安息聚会飞过来的弟兄，以及从台湾各地过来的弟兄姊妹，这个场地不是这么交通不是这么方便，但是我们希望爸爸他穿了93年的帐篷衣服，虽然他已经脱下了，但是能够在这里为他自己做最后一次做见证，我相信很多弟兄姊妹也很希望能够再看他一次，所以我们选了这个场地。第二个是要感谢这11年半来在嘉义的弟兄姊妹们、长老弟兄姊妹们的弟兄们，还有所有的弟兄姊妹，对父母亲的服侍，看得见的、看不见的，各种形态的服侍，没有办法在这里一一提名道谢。感谢主，我也相信每一位所做的都是在主面前。当我们见主的时候，主要给我们赏赐。我简单的做一点我的爸爸。这两周，在做这个手册，还有做这个 slideshow 的时候，就有一个感觉，实在是非常想念他。想念他的同时，也实在觉得自己很亏欠。如果还有机会，我希望我可以做得更多，我也可以做得更好，我也可以让他更觉得心里得到安慰。可是机会已经过去了，感谢主。无论如何，爸爸的这93年，他虽然是一个极为平凡的人，在这个地球上74亿人口，他的出生、他的成长各方面都不是一个非常有优势的人，但是主这位不平凡的主，用主的自己和主的旨意，把爸爸这一生做成主的杰作，彰显的是这位耶稣基督的荣耀。 Amen。 我的爸爸是一位好爸爸，因为他是一个尽力的爸爸，虽然非常多的搬家，我们看了那个年表就知道非常多的搬家，但是不论怎么搬，他的心里从来不愿意儿女受影响，他尽力要给儿女最好的教育跟陪伴。这一点我实在是感谢主，他是尽力了。在这个手册上我有讲到这一点小的见证，我在这里就不详述说明了。我第一次跟爸爸有比较深的属灵的交通，是在我高三的时候。高三的时候，我读的学校我们有10个高三的姊妹们，后来我们决定要住在一起，那一整年一起读书、一起生活，然后准备大学联考。这个压力是非常大的，所以我们10个姊妹住在一起。那我自己也是高三，我在里面大概算是因为从小信主得救，所以算是比较老练的。那一年的生活我自己压力非常大，常常觉得从服侍者来的压力我是没有办法接受的。所以爸爸常常来看我，在台北三会所，那时候我就跟他交通，我说我没有办法顺服，我觉得有很多东西不合理，我没有办法顺服。然后爸爸听我说了以后，他就很简单的说了几句话，他说顺服这个东西，在合理的时候连不信主的人都可以接受，所以根本就谈不到什么顺服不顺服，只有在环境是不合理的时候才有顺服这件事。圣经里的顺服是圣经里的顺服是耶稣基督的顺服，耶稣基督的顺服是显在他因苦难学了顺从。这个学了，当时他告诉我，这个学了就是他因苦难彰显了他里头的那个向着父神的顺服。这几句话在我心里印象非常非常深刻，让我觉得这个耶稣基督实在是值得追求，也值得我的一生就是要被改变像他一样。 Amen。 这是爸爸跟我第一次我们个人属灵交通给我的回忆。爸爸还有一个很大的特点，就是他上进，他从来没有一个想法就是我就是这样啊，没有，不是我就是这样，我所有的缺陷，我所有的限制，我要突破，
他上进，他突破，这个部分尤其现在，他学英文，他其实真正受过教育只有到小学毕业哈，那后来就去做木匠，然后后来就中日战争爆发，所以他的求学的机会很少，在台北那个时候，我记得我很小，我也才小学，爸爸觉得他需要学英文，台湾只有一家美语补习班，他就去报名，从 A B C D 开始学，然后天天在家里念。我从小只要他在家，就听到他念英文。我自己后来大学读了外文系，后来也做了英文老师。爸爸就常常跟我说：“你教我文法，你教我文法。”我说：“爸，你不需要，你不需要文法了。你英文语言是沟通的。你到各地，你都这么勇敢，这么能够的把用英文，他到美国参加训练或是在巴拉圭用英文讲信息，在美国碰到讲英文的弟兄姊妹，他就用英文交通。这样，我说你不需要文法了，你的语言的运用比英文系的人还更好。但是呢，他一直到他非常虚弱的时候，那个圣经英文圣经对他太厚了，所以他就比较不常翻。然后他是天天读大声的朗读，然后65岁去了巴拉圭以后，他要开始学西班牙文，也是一样，不止学，而且还请老师教到最后他是可以用西班牙文生活，也可以用西班牙文讲信息，为主说话。当然这个都不是完美的呈现，但是他实在是尽了他这个人不论在哪里的存在，神给他的脑力，给他的体力，给他的心力，他完全尽上，好让他自己这个人不成为主所需要的工作的时候，他不成为限制。突破这个东西呢，从来都不是只是开始而已，突破最重要的是要能持续，才能够有那个结果，那个目标。爸爸在这一点上，他的持续就是操练，在他身上他愿意操练，一个就是他操练身体，他的身体非常不好，很小就寄人篱下，到父母不在身边，日子也过得很苦，营养也不好，所以后来又流离颠沛来台湾得救，就是因为在医院他大吐血，在医院才25岁，就离死亡非常的近，自己身体非常差，41岁那年，就是我哥哥刚才交通的第二次又大吐血，所以他的身体是非常弱的。他有一个认识，就是虽然操练身体益处还少，但是操练身体是有益处，所以他要在这个店里侍奉主，他必须好好的操练身体，所以只要他醒过来，就是运动，边喊主边运动，边刷牙边呼求主，然后打拳，早上一次去公园，下午一次去公园，没有，除了去聚会，除了天气不好，没有任何间断，就连最后在医院，他在医院里的最后4天非常虚弱，没有办法下床，在这之前他最后住了18天的医院，这18天中的前14天，每一天只要他能走，他就不愿只站着；只要他能站，他就不愿只坐着；只要他能坐，他就不要只躺着。所以他就要我们扶他下床，然后呢，坐在床边的椅子上的时候，还一直用手势，他非常虚弱，就讲话很简单，一直用手势说他要站起来，他要站起来。事实上他已经有半年以上是全身僵硬，没有办法站了。可是呢，他就用这个手势告诉我说：“起来，起来，他要站起来。”这样，那这个一个是操练身体，他的持续；一个是操练身体，一个就是操练灵。Amen。他的操练灵显在主的名和主的话。主的名跟主的话对他一点都不是口号。我所认识的爸爸其实是一个非常多愁善感的人。他从小离开父母，很苦的日子，颠沛流离，所以他是很想家的。我小时候常常看，印象里好几次他拿着唯一的一张妈妈跟他还有妹妹，他的妹妹，我的姑姑的合照照片，然后一个人在那落泪。其实他是一个很多愁善感的人，疾病和死亡也一直离他很近，那个阴影离他很近，所以他知道他的这个个性多愁善感，情感非常软弱，所以他必须要操练灵，好停下他混乱的心思。所以主的名，主的话，在他第二次
大吐血住院，住院了很久啊，主救了他之后，他就开始认真的停下自己的混乱的心思想法，天然的个性，操练从主的名里、主的话里被主拯救。 Amen。 所以他的操练营对他不是理论，不是口号，不是一个热情的理想，是他活命的秘诀，也是他天天的实行。所以跟他在一起，主的名、主的话好像特别香、特别甜，特别的迷人。 Amen。 还有一个点，就是因为他这样操练营，所以他我觉得在他的里面有一种敏锐，尤其是对人的得救，他有一种敏锐。就算就讲过去这几年，他常常是我妈妈住院的时候，三年在呼吸照顾中心，爸爸每天早上去看一次，下午去看一次。那妈妈的主治医生，爸爸去的时候，他们感情非常好。爸爸对妈妈不只是感情好，而且他勇于表达。当着我们孩子的面，他这弟兄姊妹的面，他都是抱啊亲啊，然后说你好美啊，我好爱你啊，是真心的。那在医院里也是一去就抱着妈妈，然后就亲啊，然后就跟他分享今天的圣经啊，他的负担啊，教会的情形啊，然后跟他一起祷告，那才回家。三年天天这样，医院的医生跟护士看了都非常的感动，因为这里头有一种神圣的神圣的爱的流露。所以妈妈的主治医生就在那三年里，爸爸就开始跟他接触传福音。好，他看这个医生这么的认真，做好医生，觉得这个人需要得着主，就跟他传福音。后来黄医师成为黄弟兄。然后在去医院的过程，在路上有一个药店，爸爸有时候需要去买一点那个需要妈妈需要管罐用的维他命，他就经过那里买。有一个药剂师呢，一个小女生，很有爱心，有一次就追出来跟爸爸说，爷爷你耳朵不好哦，骑那个电动车要小心哦。好，就这样讲一句话，爸里面就觉得这个女孩要得救，就开始为她祷告，然后就跟诚心的同伴、活力的同伴交通一起祷告，然后大家就一起去探望她家，打开爱业。这个女孩后来也成为主里的姊妹。像这样的见证非常多，就是他的生活里主带他接触到这个人那个人，他的里头是有感觉的，他就顺着那个灵的带领，把自己在祷告上配合上去，在行动上配合上去，或者是跟同伴们一起配合上去。 Amen。 我交通一点，他最后生病的这18天就交通这18天，因为他的一生这个疾病和死亡的阴影在他身上其实一直都是非常非常捆绑他的，但是他极力的操练灵，不让自己被影响。我非常感谢主，在他住院的，他是十月十号被主接去，他在10月4号的那个下午，人很清醒也很有力量的时候，刚好只有我跟他在，跟我有了大概10几20分钟的对话。他因为那个插着鼻胃管啊，他也很虚弱，所以他慢慢讲，他说受领啊，就着你而言你可以放心，就着我而言我也可以放心，就着神而言神也可以放心啊，保罗说。然后后下面因为不是很有力气，他就没有再讲，停下来。然后接着他又说，你不要害怕，我也一点都不怕，我已经预备好了，我要见我的主。 Amen。 那样的交通给我里面很大的安慰，因为我知道这一生捆绑他最大的那个力量，主带他度过，就带他长出来，就带他给他一种就着他而言的成熟。这个是他一生操练他最需要的。我真的非常感谢主给他的安慰，也给我的安慰。 Amen。 最后4天本来他是情形非常好，可以出院了，我都已经
把那个氧气机啊什么管罐的食物都在家里预备好了，医生说十月九号可以出院，可是十月七号他就突然开始血氧下降，就非常虚弱，最后的四天就没有下床，一直很虚弱的，眼睛都是闭着，可是他没有，不是在睡觉，就没有办法讲话。我就一直唱诗歌，他最喜欢的圣经念给他，跟他祷告，跟他说话。过程中，他最后的一句话就是有一次唱诗歌，唱到他很喜欢的诗歌的时候，他张开眼睛说：“哦，主啊！”然后又再闭起来。这个就是他在这个世界上讲的最后一句话了。啊，之后他没有再说话，但是感谢主，主带他走的时候是非常安息，一点不痛苦，在他走的那个中午，我为着爸爸的最后一小段再向主一次祷告的时候，主就送了我一首诗歌，要我用这首诗歌在最后几个钟头的时候鼓励爸爸，就是也印在这个手册的上面啊。当时我跟我弟兄我们两个，我还想再唱一次，很简单，最后一节哈。主告诉我说，他不是停了，他是向前。他跟我们在一起的这一段是停了，但是呢，主带他向前，主带他开始下一段，下一段是我没有办法跟他一起的，有一天还要一起，但是呢，主带他向前。Amen。曾经对他而言只是盼望的，因为下一段的向前对他就是事实了，信就要变成眼见了。Amen。向前有恩济如荣耀，心当盾牌常当护，自救要我笑，主必领我至我你，你上的是重要的知识，我的旅是重要的盼望，就唱给爸爸听，在他的耳边鼓励他，他的最后几个小时他是向前进入荣耀。哈利路亚。在这两个礼拜在做这些东西的时候，一直在思考什么是进，因为他的一生给我们的印象就是跑，他跑然后他进，我就在思考进这个字是什么意思，怎么样才算是进了呢？我就想到这个保罗那句话，他说我已经跑进我当跑的路，但是保罗在讲这句话之前，他说我现在被交奠，我离世的时候到了，所以我就想到，哇，是的，敬的意思就是交奠，就是这一杯奠祭，奠祭是在所有的祭物基本的祭上再加上的那一杯酒，不保留，所以呢，敬就是在我所能的之外，我再加上一点，把那个我再加上一点，这个味道就出来了。那一杯酒加下去的时候，祭物的馨香就让神满足。我觉得爸爸的一生就是在他能够的任何情况下、任何方面，他这个人他愿意再加上一点，再比所能的再多做一点，所以他成为一个敬，而且他敬的时候不是照着他的喜悦，是照着他的主人喜悦，他把他所能再加上一点，我觉得在许多方面爸爸都是我的榜样，我是一个不配的人，我也是很多方面都是亏欠的，但是我愿意照着爸爸的榜样，也成为一个敬的人，有所坚持也有所放下，跑主所给我的赛程。